不用蹭吧，公共安全议题就是公共安全议题，所以先把政治认同放下。那刘德华在香港，在中国，他要支持中国共产党，也是他们国家理所当然的事情啊。所以我说媚共先不谈，先看公共安全。一个台风全国停班停课，昨天台北状况大家都看到啊，在内湖还有一个机车骑士不幸哈被砸中哈，那也送到三总去了，那也不幸嘛哈。所以在这样状态下，我相信刘德华本人，也不希望他的粉丝冒着这么大的风险，所以刘德华的粉丝的热情可贵，那他的粉丝的安全我相信也更可贵。那这件事情坦白讲，决策的太慢。应该早一天决策，因为决策太慢会让有些人在路上，有些人已经到现场了，让粉丝曝险，这个不太好。至于刘德华他要媚共不媚共，那他们国家的事情我们尊重啊。